好的，黑夜里下着大雨，一棵路树横倒在路中，占据整条车道，阻碍通行。担心发生交通意外，地方巡守队冒雨前往，拿出电锯，要把树枝和树干锯开，移除清理。那这是在苗栗苑里交埔里苗130线11到12公里处，20号晚间刮起强阵风，路树经不起强风吹袭，应声断裂倒塌，一直到上午风势还是相当强劲。苗130线上午在11.2K 和12.5K 又有2棵路树也被吹倒，公所紧急派员前往清除。另外，在西市里也有一部自小客车，清晨疑似被强风吹袭，整台车失控，侧翻到一旁的排水沟里。可以看到车身往右倾斜，右边车轮卡在沟里，左边车轮悬空，还好驾驶顺利脱困，没有受伤。由于受到东北季风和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气象署针对中部等县市发布强风橙色灯号。苗栗沿海乡镇从20号开始就刮起9到11级的强阵风，风力相当惊人。除了有多处路树倾倒，还有车辆疑似被吹翻，所幸没有酿成伤亡。好，这是我们掌握的最新情形，时间还给棚内主播。